仇恩家的零蔗糖的紫米奶酪棒，姐妹们，9.9块，到时候给咱们发7个呀！你看看它这个馅料，满满的紫米还有酱，它这个面包真的超级松软。太好吃了。这个面包它给咱们都是现做现发的，保证到咱们手，咱们吃到的每一口都是新鲜的味道。而且是零添加蔗糖的，它有点过分的了解咱们呀，姐妹。而且它的每一根从头到脚全都是馅料。主要是这个价格它也太合适了，你看它真的老软了，满满的酱。它不是80克，也不是90克，姐妹们，每一个都给咱们做的是大克重的，一个是110克。